再来，我们来看现场喽。垦丁的香蕉湾渔港呢，这个大浪已经打上岸了，漂流木还有这个大块的石头都被冲上岸了。最新消息，我们连线给记者王淑红。好的，主播各位观众，目前我所在的地方呢是香蕉湾渔港，可以看到这边的浪啊是不断的整个打上来，而且呢会直接冲到了岸上面去，浪是相当的大，而且呢也冲上来许多一些大颗的石头，像是这样子的一个礁石，都从下面呢被打了上来，而在旁边这里啊还有大型的所谓的漂流木啊，也都是被大浪整个冲上来，也因为现在是在涨潮的时间呢，再加上垦丁的风雨呢都在持续的增强当中，也因此呢，大浪不断的往渔港拍过来，也把很多的一些漂流木以及杂物呢，全部都带上岸来了。也因此呢，造成了岸上就有许多大颗的石头，一块一块的，我们目测起来大概有20-30块这么多。也包含了岸上旁边的有许多像是轮胎啊等等的，全部都被打上岸了。可以说这边是相当的惊险。也由于香蕉湾码头这里呢，也是垦丁的海湾的第一道的最前线哦。也因此呢，只要风雨越大的时候呢，这里感受会特别十分的强烈。以上是来自屏东的现场情况，主播。好，有没有好朋友们？南台湾的好朋友，高雄的好朋友有没有呢？来，陈正宝宝宝，你今天有在高雄吗？来告诉我你们现在的感受呢？有风有雨吗？来，嘉义告诉我，目前呢，您所在的城市啊，有没有开始下雨了呢？好，告诉我目前的这个感受的状况。高雄市区在早上的时候，因为呢一睡醒，发现虽然放台风假，但是无风无雨，所以很多人都说，哇，今天是不是高雄的朋友捡到了一天假？市区的风雨，有人说真的是极小啊。好。但是那个市长说啊，午后的阵风可能会达到10级呀。也的确，气象局是预估越晚可能这个风势会越强。但是呢，我们来看一下，台北虽然说没有下很大雨，但是这个风很强我今天早上走到我们楼下的时候，不晓得是不是大楼的强风效应，真的是整个头发是直接往外面这样飞的。风很强，北基的强风，你看我现在在市区哦，那如果是在基隆空旷地区呢，风就会更强了。我们来看一下特警报，基隆、新北市、桃园市、新竹，都是这个强风警报。有人说已经逼近了台风假的标准，但是呢都没有放假。好，那再来呢，下一波要重点影响的，因为台风移动速度快嘛，金门、澎湖可能是下一波的警戒区咯。有没有金门、澎湖的我们的离岛的好朋友要特别留意了？那么其实今年呢，我们刚刚看到了，在这个屏东可能感受特别的明显，尤其是花东外岛地区。好，今天呢有这个放台风假花东跟外岛放了台风假，但是早上的风雨都不是很明显。像是高雄电影院就看到了很多人呢就开始跑去看电影了。最新的消息，我们来连线记者陈庭宇。好的，主播各位观众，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高雄的知名百货公司前哦。那多数这个台风呢，在昨天呢是缓步前进之后，在今天呢是有逐步加快脚步的迹象哦。那由于台南呢以南的各县市，包括花东和外岛地区，都在今天是有放台风假。但是在早上的时候呢，风雨因为台风结构正在重整阶段哦，加上下午到傍晚期间，风雨才会逐渐的加强。在高雄的电影院呢，就有看到部分民众呢是趁着没有什么风雨的时候是跑来电影院来看电影。先来看一段稍早民众的访问。还好，对。所以想说来看一下，看完赶快回家。下午比较可看，对，想说趁现在看完赶快回家，因为是傍晚过后比较大，所以就是想说早上有一点时间先出来做一些其他的分享。台风天是赚到。真的是大家赚到了，赚到。从访问中是可以看到民众都纷纷表示呢，今天上半天好像是赚了一天台风假，包括小朋友呢也都很开心，可以因为放台风假而不用上课但是开心归开心，大家也都说看完电影之后呢，也会赶紧回家来避开风雨，也就是因为气象专家有预报在下午到傍晚期间呢，台南以南的风雨就会逐渐来加强也提醒民众呢要特别留意台风的最新动态。以上就是记者所掌握到的最新情形，我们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谢谢方玉生宝宝的斗内应援。他说台南目前已经下大雨了，应该还会再下更大。范新远基隆，他说风雨一阵一阵，没有什么大碍。好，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武国荣在前镇，他说小雨没风。Kevin Wu 说我在高雄这里有雨无风。好，所以目前的这个状态路过的昆县说在草屯呢无风无雨啊。我看一下还有没有人来回复呢？蛮多好朋友的，告诉我们
现在目前的状况。好，但基隆范新远说风一阵一阵的，林雅区有雨无风啊。谢谢我们的博超。陈春照宝宝说小雨没风所以也难怪啦，大家会这么说了但是呢，因为担心这个台风就是变幻莫测嘛，你怎么知道它真的是来的时候有没有靠近？不过呢，不幸中的大幸啦，它带来了一些雨量，但是呢，不要带来灾情。好，但是呢，现在南台湾很多县市是停班停课嘛，但是台南、高雄大家也看到了，很多人回报呢。那个风雨好像没有想象中那么样的大到需要放假，所以很多民众觉得说好像赚到了。台南市长黄伟则是表示没办法计划就赶不上变化嘛。但是呢，只要整体，他说任何时段有可能对市民造成危害，都会依照中央气象局的标准来停班停课。好，那目前我们带大家来看台南呢，既然无风无雨，那大家当然就外出去吃好吃的小吃美食了。我们带你来看一下国华街。话说回来，去国华街你们必吃的是什么呢？我是都会去吃欧链好，最近呢有很多这个店家真的是忙翻天了哪一些店家目前的状况如何呢？大家是穿着雨衣来买吗？我们连线给记者戴君宇。好的，主播，我们现在呢是位在于台南的美食战区呢国华街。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因为今天呢台南是放台风假的状态，那其实国华街呢有部分店家呢其实是没有营业的，但是呢只要有营业的店家呢，其实门口呢其实都是大排长龙的。那我们来听听稍早民众的访问。想要吃啊！今天好像早上好像没有什么风。对啊，赶快买一买，晚一点会更大。对，拼拼看啊，拼拼看无风无雨啊，他有拼过。所以你是昨天就是也决定说，就是今天就是要出来就。对啊。那你今天看是人潮是算蛮多的。没错。以平日来讲，对啊，因为今天大家放假对，被你赌对了这样。对。那今天有多少人手吗？还是你们就是没有正常啊？你正常。我们想说，如果真的太大，我们可能卖到中午或者就休息啊。那你想不到说，好像还好的。对啊，算不错啦，不是还好。算不错，老板有说算不错。那其实呢，刚才呢，我们也有访问到店家老板他就只说虽然呢今天是放台风假的，但是他们想说要拼一下看看说今天会不会是无风无雨。想不到呢，刚好真的是风雨不明显，所以呢，其实他们只要开店呢，其实生意呢是比平常还要来得好。但也有民众也表示说，其实他们呢担心说下午的话可能就是会下大雨，所以呢赶快呢来买完东西呢外带走就赶快离开。那还有很多民众表示说，刚好趁机呢就是这样子排队呢也不用排太久，就可以享受到美食。那以上呢是现在呢国华街的最新情况，我们把镜头交换给棚内。高雄、台南今天是停班停课的，但一大早呢，市区呢是没有明显的风雨。那西子湾的海浪好像也没有很高。很多人说，哇，是不是赚到一天台风假？百货公司、电影院开始涌入人潮了，可能还有 KTV。那在台南的国华街小吃摊开始呢，有人排队。那是不是说气象局预测失准呢？结果台南市长黄伟哲尴尬的回应说，真的是计划赶不上变化了。高雄西子湾海巡人员来回巡逻，因为台风影响禁止民众靠近观浪，但27号早上风平浪静。27号，高雄市府宣布放台风假，因为预测平均风力达7级，最大阵风达10级，但市区风雨极小，甚至叶子都不摇。网友留言狂酸电风扇比台风大。当宣布停班停课后，雨就停了。高雄没风没雨，风平浪静，大家又赚到一天台风假。气象局已经多次预测失准。早上起来的时候觉得，奇怪，怎么还没有风雨这样子？赚到，下午应该也还好了啦。高雄人赚到台风假，百货公司涌人潮，大人带小孩直奔电影院。另外，也放台风假的台南市国华街小吃出现排队人潮，知名蛙柜大排长龙。老板笑着说：“从早上5点手忙到没停过。”给人做这样。不要人车。计划赶不过变化，那因为台风不是我们能够
操控的。台风动态上午一片宁静，市长很尴尬，预计中午后风雨才会逐渐增强。而这位爸爸急忙冲到警局求助，要求雨中帮忙开道，因为太太快生了。所幸警方一路鸣笛，2.6公里的距离原本要开车8分钟，缩短变成3分钟，平安到院，让人松了一口气。这高雄、台南综合报道。哇，真的是太紧张了，差一点小孩就要出来了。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哦，台中以南都是警戒区哦。虽然云林一早呢没有看到雨势，但是呢，在这个脖子湾渔港旁边的加油站，因为呢涨潮就淹水了，加油站变这个样子，像是一座孤岛泡在水里。另外呢，苗栗的明德水库是接近满水位，这2天哦，提醒大家开始预防性的泄洪，包含了山区的温泉旅馆还有农渔业都做好了防台准备。加油站泡在水中，像是一个大水塘。一早不见台风风雨，却因为涨潮淹水了。水淹云林脖子寮渔港加油站，大约淹到脚踝处，幸好已经停止营业，不受影响。而岸边科农则是抓紧时间出海捕捞，能收多少是多少。台中以南划入杜苏芮台风警戒区，渔民将船只固定在岸边，期望能将风雨影响降到最低。另外，苗栗明德水库也提早泄洪，目前水库接近满水位，以每秒5立方公尺调节水量。泰安山区温泉旅馆员工在迎风面玻璃上贴上胶带固定，业者也坦诚已经告知游客建议改期。至于农渔业防台，大闸蟹养殖池预防性降低水位，水梨、红枣正值采收期，农民清晨加派人手赶紧采收。要能吃才可以采啊，不能吃你采下来也没有用啊。更担心的是台风引进西南气流，大雨落过，红枣农抢收大约3到4成，做足了准备，希望将影响损失降到最低。借中部综合报道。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